Hello， 大家好，我是姚竹，现在是2020年的4月15号。我们看一下新西兰今天的情况。今天呢，我们新增了20个人，有6例呢是确诊的，然后有14例是疑似。现在呢，新西兰总计累积是1386例。住院呢，现在目前有13个人 ，ICU 呢有3个人，2个人情况危急。基于我们现在已经有9人死亡，所以我觉得就是爆出来情况危急的呢，我还是希望祝他好运吧。现在在情况危急的这2个人呢，一个人是在丹尼丁的医院，还有一个人呢就在我后面离我九分钟车程的北岸医院里面，真的是祝他们好运。新西兰现在累计的测试数量达到了66499次。那么昨天单日完成的，我觉得真的挺少的，只有2100次的测试。那么就是我们看上个7天，因为上个7天里面包含了假期，就是复活节，所以呢，它的7天平均下来测试量真的很少，只有2761次。所以呢，目前的这个数据看起来就是新增比较少，但是呢，大家也不能掉以轻心。当然，我们希望它往一个好的方向去发展。接下来，我们说一位患病的老人，他在家中死亡了。南岛呢，有一名70多岁的老人，这位老人呢，他是首例患新冠在新西兰家中死亡的病例。那么今天的新闻发布会是没有报道这个事情的，为什么？是因为他是昨天夜里去世的。时间上呢是显示这位老人是在昨天晚上8:45啊，在这个南岛的 Invercargo 的一个房子里面去世。当时呢这位老人已经是被确诊了的，然后确诊之后呢就让他回家隔离。那在这个过程当中老人就去世了，所以我就不明白为什么70多岁的老人他确诊了，然后还要让他在家中隔离呢，然后在家中没有任何医护人员的支持的一个情况下因为新冠就去世，真的是不知道这是怎么安排的。总之我个人觉得挺气愤的。接下来我们说一下关于惠灵顿的天气。我们不是说这个星期会有大风吗？然后还有可能会断电啊，断电倒好像没听说有，但是惠灵顿迎来了大浪。这个大浪呢猛击了惠灵顿的这个南海岸，5处房子，有15个人紧急被撤离了。有一个人呢还被冲到了这个背上，就是这个海里吧，应该算是就是海岸的这个岸上，然后还受伤了，送往了医院。有一些公路在这边已经被关闭了。上午11点说涨潮的时候，那个浪哈最大的达到了5米高。如果是在这边生活的朋友们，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大家也知道，就是在新西兰呢，有的时候风大，浪也很大，有的时候会有这种小型的海啸出现。所谓海啸，也不是说哗就把这一片那个城市给冲了，它就是浪会比较大、比较高，然后经常我以前是在很久以前留学的时候，然后就去海边，然后玩，看到这个海边会有一个牌子，然后写着请大家在海啸来临的时候不要来此参观海啸。然后听广播，以前是学英文经常会听新闻嘛，然后听广播的时候也听那个广播电台和电视上说请居民们不要去参观海啸。所以新西兰人真的是特别喜欢冒险，海啸来了大家都说要跑了，但是新西兰人很多人真的还会去参观这个大浪和海啸，所以政府经常是提醒大家不要去参观海啸。行，那我们先聊到这儿，一会儿再接着聊，拜拜。